礁石上的那个东西是可以吃的哦，敲出来的话肉还新鲜得很。像那种有些地方是可以敲的那种，前面那个线有很多。有人在西藏去拿工具去了，拿了我们就敲来吃。现在我们就来到了美丽的沙帕湾。美丽的海岸线，对面那个岛就是青洲岛，它的形状像爱心一样，它是挖螃蟹喽。王哥，个眼皮骨头要出去跑嘞！啊！我这还是沙蟹，看看嘛，真的也不动啊。哎呦，好了好，行了。来。你以为弄大的很好，那冒出来。找不到笑了？哎，我们遭动物世界骗了，动物世界刚才看见大头家。你也是那么赔的了嘛？你用大头噻，你看给赔就大头了噻。要进去了，见了哦。沙蟹堆积的沙泥，像一小花一样。过年了，那多像烟花一样哦。那个造型，哦哟。好乖哟！跑到会儿礁石就开始耍了。现在走那个小岛上来踩一下儿。这种礁石上的水塘涨潮的时候，就有可能有些鱼会混在这里。这种小海螺一冰一冰的，碰儿老说的要落下来，我是来，哦哟，一碰都落下来了，些像一些海星一样，认不到。这的一生蚝要大个家的呢。下面就是生蚝了，现在我们随便烤一个生蚝试下儿，哟，水算是水，哎呦，好多，好多水哟。哎，那种就是生蚝肉，可以吃的。这像胡子一样的东西。是椰树的根，小朋友在这挖了个大型的建筑围城，那种沙滩都有人钓鱼，我是没想到的。看他有收获没得？还有收获哎！有金边的，一条白的，哦，4条。好玩儿，紧挨着沙帕镇的。